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. 今天是周五，我今天因为有几个 doctor appointment，所以呢，今天请了一天的假。然后现在在一个这样子的一个 square 的地方，只有一个 urgent care，带着汪总来打一个疫苗。我今天请假，但汪总还要上班，带了我的 Kindle，所以我就想到时候想着去哪个咖啡厅坐一坐，读一会儿书。中午的时候跟他一起吃个饭，下午有一个洗牙的appointment，就一会儿去再去洗个牙，然后今天就应该结束白天的行程。现在这个地方是一个小小的咖啡厅，后面有很多人在喝东西。我准备在这个地方搞一点，喝个咖啡。我刚从咖啡厅里出来，这边感觉 high tech 的氛围好浓啊！咖啡厅里坐的全是工作的人，很多人都抱着电脑啊，开会工作。然后我刚才查了一下附近有什么好吃的工作餐，本来说是要去汪总的公司的食堂尝一尝，但是周五食堂不开门。我刚才在网上点好了，我现在准备开车，然后去取一下。最近在读很多就是美国小说，然后其中有一个场景，就是一个男的给一个在工作的女的带一份中午餐，就感觉特别浪漫，所以我准备今天也这样做，买两份午餐带给就是王总。就外面就有很多座位啊，我们可以晒着太阳在下面来买，在外面一起吃个中午饭。你第一开次心吃吗？中午餐，觉得好好吃啊！我上次看书不是看那个男主给女主带的那个 lunch 吗？I brought you lunch，就感觉特别开心，特别 romantic，而且是 being the nicest。啊，不错，你不是想吃百叶还是什么？这牛百叶，所以我给你点了牛百叶，这我肉自己好也不多啊，做。这只要然四后五块钱。给你，这是一个猪蹄儿，然后这是一个油焖笋，然后那边是一个茄子，然后猪耳朵，还有一点小排骨。这一份是米饭，这一份是配的是粥，哦，可以换是吧？加钱可以换。哦，可以上快款。一路红绿灯爆多吧，所以感觉很晕。怎么样，味道？哎，味道不错。味道不错。这个水喝着一大桶。嗯，还不错。吃完饭了，这还剩3块肉没有吃完，还有一小半的粥没有吃完，这真的挺实惠的，30块钱两个人都吃这么撑，还没吃完，准备带回去可以当晚餐。因为要去那个附近的一个诊所，要取一个 document，所以呢，就我们说，要不就直接一会儿回家算了。我本来是说今天想去 mall 逛一逛，想了想，好像我今天早上也逛了一阵了，去喝了杯咖啡，然后买了挺好吃的小刘清粥，就挺高兴的了，也知足了。我就说回家吧，这样回家我可能在家里看看书啊，坐坐按摩椅啊。也挺高兴的，然后我们下午7点多就要去洗牙，挺好的。周五马上就是周末了，周末就是开心。这个今天这个饭啊，我已经把小刘清粥在我的地图上标记了，我觉得以后不一定是工作餐，平常我也会去那边再吃。坐着马车，那些贵族的小姐抓一个仆人，拎着一个篮子吃的，又走走转转，楼上坐着，然后吃点东西，然后看，然后沉思，画点小画，写点小说，然后回家。然后路上之后就出事了。你开始写小说了？
酱，然后这个其中这个是 Japanese L sauce with Mexican chocolate。这还正常一点，这个我们尝一下还挺好吃的。还有一些这个，我觉得这几个酱都还不错。对。啊，这些酱其实都还不错。那你觉得这个 OK 吗？还不错。巧克力酱。还不错。Jesus Christ， 我们两个刚才旁边吃了一个，然后看这家也很好吃，我们就各点了一波。所以刚才那边吃完，我们就来这边再吃一份。一个西兰花，这个是炸鱼。哎呦。炸鱼上面撒了很多这种孜然粉，一吸可能容易呛到。炸鱼炸的还挺嫩的，然后这是一个中式的咖喱，一点米饭，一个卤蛋，一点蘸料，你觉得味道如何？行吧，还行。好，我现在正在攀岩馆，这是 Auckland 的一家 The Pacific Pipe， 据说是全美最大的一个攀岩馆，然后现在就是在。做个攀岩的鞋，还有一个绑在身上的一个 harness。 今天我看到就是这个攀岩馆有好多好多人在这里面攀岩，然后这边攀岩馆是有两层各个难度的，比我们家那边攀岩馆人要多很多。这边打算爬个两个小时左右，然后我们就去小果家。关键选好了老师。好啊好啊。我们是初学者，就每次来都需要在这个地方要就有几个绳子，我们要在这个绳子这个地方要做一个安全绳的一个考试，其实有点忘了，所以让汪总来提醒我一下。我每次让他先考，他考了之后我来温习一下。好，行。OK。高啊！我说要拿这个热身，是不是？爬到那儿。王总想尝试的第一个，这边就是都是没有绳子的，没有绳子的这边要边爬，然后边把自己的绳子挂在那些钩处，所以要更难一点。而且这边就是很高，这边是带绳子的，带绳子要简单。然后这边是 boulder 是什么？直接徒手爬的。中文翻译叫抱石。这边有好多带绳子的，他们爬的好高啊。鞋子的这个 pinch， 我需要两只手抓 pinch。我觉得那个鞋那个是很抓不住的，上面抓不住，各种线，就特别抓不住。我刚才看到了一个美国大叔，可能我觉得有快60岁了吧，在爬那个黑的。特别厉害，而且还挺胖的，肚子呢还挺胖，还都敢爬，我觉得还挺厉害的。而且这里面有很多女生都在爬，你看这是个女生，然后这边呢也是女生，我发现女生攀爬的人挺多的。刚才我想挑一个简单的5.8的爬，那个汪总一直鼓励我让我爬一个男的，所以爬了个5.9的。现在我的这个刚下来这个手臂啊，小胳膊啊，你看这个充血特别严重，就有很酸很酸。现在我们就是一个人给另一个人比类，然后我们交叉着进行爬。这个也很难，这个是，就是还是半挂型的，要从这边可能半挂到那边这样子。哇，他是从这边直接翻到那边是吧？厉害啊！大哥已经。从这边吗？已经爬到那儿了，好厉害啊！攀岩结束的标志就是两个手同时摸到最上面的那个，就算结束了。年龄挺大的了吧？对对对。啊？对。这个啊，我好多年龄大的人都敢上。上次跟你们讲我们家的洗碗机坏了，然后我订了一个电路板，今天我刚收到，比我想象的要小一些。然后这个电路板上后面其实就有很多特别尖的这个东西，就其实最好不要拿手去碰，所以我先赶紧先把它装到塑料袋里面。
我想着今天下午试着自己就先换一下，如果今天实在自己搞不定的话，晚上我再找汪总帮我一起来搞一下。我现在越来越觉得就是自己能维修家电是一个特别有用的一个技能。昨天我们跟小果他们一起见面，我们在一起就是爬了两个多小时的墙。这次的墙特别厉害的，就是我以前可能就爬5.7、5.8，最多5.9，然后昨天呢，我爬了一个5.9，还爬了一个5.10的。虽然5.10 A 没有完全上去，但是我爬了一半左右。到最后我还想再冲一下，但是就是胳膊实在是没有力量，就抓的时候那个，就你能感觉到你的这个肌肉就已经在颤抖了，能锻炼你的这个手指尖的这个力量。有些地方它是凹进去的，所以你可以这样勾住，但有的地方呢是这样子的，就你必须要这样子抓住，然后撑住你身体很大的力量。汪总一直觉得就是爬墙很有意思，因为他说爬墙能激起他身体的这种挑战自我的感觉，所以他很喜欢爬墙。是攀岩完了以后，我们就去小果家，去小果家吃的火锅。哇，这次买的火锅底料真的是太好吃了。我们买的是德庄清油65度辣的那个火锅底料，特别香，而且辣味呢也是刚刚好。昨天那个是我这几次吃的最好吃的。我们带了牛肉、羊肉，然后他们准备的鱼片，然后我们还带了很多什么猪蹄啊、白萝卜啊，买了一些豆腐啊，然后我在家放到冷冻里面冻了一下，然后做成冻豆腐带过去。所以那个冻豆腐吸足了那个火锅底料也特别特别好吃。还买了一点木耳、蘑菇、红薯粉，还买了一些铁棍山药。昨天那个火锅真的是赞极了。然后我们大概3点钟开始吃火锅，从3点钟吃到了6点钟，边吃边聊。早上就是其实攀岩啊消耗了很大的体力，然后已经很饿了，所以我们3点钟开始吃火锅，就吃，每个人都吃的特别特别多。吃完了以后，我就跟汪总一起去了趟 Costco， 买了点西瓜，买了点水果，然后我们就一路开回来了。昨天跟小果他们聊了，也聊了很多话题。那个小果他们呢也在备孕，之前有聊过这个话题，我跟汪总也正在想要不要一起就是生个小 baby。 然后之前我们还跟他们探讨过一些问题，还说就是我们想着都一起今年什么时候生宝宝，然后没想到他们这么快就怀孕了，真的我跟汪总都特别特别为他们感到高兴。刚下班，现在来准备把这个洗碗机来修一下。安定路板的位置在这个洗碗机的这个下沿，所以我现在先准备先把它拆下来。这个 dishwasher， 这是工具箱，这个是我们上次在 Home Depot 买的这种六角形的这种。我们家之前只有四角，所以先把它拆了，然后把这个头装到这上面，装到这个上面。哎呦！我是先边看这个 tutorial 边来修。哦，掉下来了。下来了一个 conjunction box 金属盒，要把先把这个金属盒拆下来。Use a 5/16 inch socket or nut driver to unthread the screws securing the junction box cover. 就是我先要把这个拆下来。然后现在可以拆，嚯，拆下来了。发现那个上面的那个面板一直拽不下来，然后发现我落拧了两个，所以刚才把最后两个六角螺母拧下来，但最后一个特别特别难拧，我拧了半天，最后终于花了10分钟把它拧下来了。最外面的、上面的，还有这是 conjunction box 的，就是都放好。哎呦我去，你拆不下来啊。我操，终于出来了。哦，看到了吗？哇，汪总终于下班了。现在我已经把它拆的差不多了，记一下这个可耐之前长什么样，因为咱们家的跟他的可能不一定完全一样。嗯，为什么？
Holy Grail 了。我放回原来的铁皮里。哦，把这个板子拆了是吧？对，这个他们那个钳子吗？一样不？应该是一样的哈。这是颜色不一样。这是黑色的，那是白色的，但应该两个位置也不一样。啊？但是也是 OK。不过这个挺好的，这个挺好学的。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，还有一个这个是吧？是吧？对。是吧？对。哦、快了，快了，快了。好了。哦。好吗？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好 ，Let's try, let's try, let's try。王总把新的锅装上去了，然后把这个电闸打开试一下。好了，你去吧。有了。把这个装回去，我们两个省了$780。你先等一下，装进去。How do you feel, babe? I feel good. OK， 我好开心呀！我现在就把这个再装一下。然后现在嘛，就已经是8点了。我记得6点钟开始修的，这已经修了2小时了。从昨天晚上到今天的这个攒的碗，我们俩就说今天把它修好了以后，我们用洗碗机洗完。这上一周整周拿那个手洗，洗的累死我们了。修了洗碗机，大功告成，我们还是很开心的。现在汪总去卧室休息一会儿，然后非得让我出来练尤克里里，让我想起了就是爸爸妈妈催着孩子去练琴、学音乐、练琴的那个过程。然后希望我今天能把几个和弦练好，这样子。今天呢，主要练的是四个和弦，分别是 C 和弦、A minor 和弦。F 和弦和 G7 和弦，但难点就是手指头特别的需要立起来，让你的手指头只碰到你想要碰的那个弦，别的都不能挨着，然后确保你按的足够实，因为按的稍微轻一点，没有按稳的话，那个音就会很抖很沉闷，就一听就不是很清脆的对的声音。好的，我现在终于练得差不多好了。刚才汪总说我过了，不用再练了。我也是醉了，这个练的这个真的好难啊，我好酸啊，就这个地方关节和这地方都很酸，然后指尖呢被那个琴弦磨得也挺酸的。比如说这个 F 的时候，手指头是这样子的，中指其实只能按4品，就这个绿弦，但是呢你如果稍微指头趴一点，你就会不小心碰到旁边的这个弦，碰到旁边这个弦之后呢，旁边这个弦的声音就发不出来了，听就这个声音了，所以你的指头得要立得特别高，使得它的这样不能挨到。这个你的指头肚子嘛挺厚的，特别容易挨到旁边，所以你的指头要就是要这样子。给你们弹奏一下，我刚练了四个和弦吧。Thank you.
湖边，唱着歌，哼着小曲，哼着小曲，酌着小酒。我以前不了解这个乐器的构造，现在稍微了解了一下。这葡萄酸酸甜甜，好好吃。好了，那今天的 vlog 就先到这里，感谢你们陪伴我过一整个周末，然后也希望你们有一个美好的一天。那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